主菜还要烧的，前菜已经上了，请慢用。干嘛踢我？陈小姐，啊，你是哪里人啊？啊，我是扬州人，我还去过呢，说来真是有缘分。嗯，说不定我们在扬州的街头还曾经擦肩而过呢。那你是扬州哪里人呢？啊，我们家在扬州附近的一个小村子。 估计罗小姐连名字都没有听过的，怎么会？我最喜欢小村子了。我小的时候也在农村住过。哎，我记得那个田里好像还可以捉泥鳅。书园的父亲啊，叫罗家凯，是全国最大的纺织品商人。你走进全国任何一家布行，十匹布里面有八匹都是他们家产的。哇，好厉害啊！哎，罗小姐，我能不能问你个问题啊？当然可以了。这么大的餐厅。 都没人的，只有咱们一桌呀！我吃饭的时候不喜欢别人打扰，所以我就把这钱给包下来了。包下来了？哇，这得花多少钱啊？陈小姐，你们那个金舞台还缺人吗？我能不能去应聘？我不要工钱的，嗯，就是能够跟你们一起工作就可以了。你当那是游乐场啊？想去就去？那凭什么你就可以想去就去，我就不可以去？我偏要去。 像那种地方，不是你这种富家小姐可以随便进出的好吗？那怎么了？南姑娘都说了，男女平等，你们男人可以去的地方，我们女人也一样。闭嘴吧你！你们跟我去跳瓶酒，你们接着聊，接着聊啊！我说你什么情况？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舒言他是怎么知道我在金舞台的呀？我说的。 怎么了？不就是怀表给脸破事儿吗？你至于吗？你一个男人，我就是看不惯他那种理所应当管我的样子。他是我什么人啊？凭什么对我指指点点的？罗小姐，别这么见外了，叫我舒言吧。嗯，好呀，那你以后就叫我陈英吧。嗯，舒言，你以后还是别跟那个高文仲来往了。为什么呀？哎呀，我。 我告诉你了，你可千万别跟他说是我说的。好，你说吧。其实，这个高文忠，他根本就不是高文忠。他的真实姓名叫钟阿文。啊？他根本就不是什么风流倜傥的富家子弟，他就是那个……哎呀，他其实就是专门欺骗你们这些富家千金的。钟阿文。 咱们从小就心知肚明的，舒媛迟早是你太太。卓然清，我警告你啊，你要再敢说一遍，就一遍，我就从你们家搬出来，咱们俩从此划清界限，一刀两断，行不行？好了好了，我错了，我以后不再这么说，行了吧？行。你能不能别追究钟阿文啊？因为他现在已经改过自新了，他已经开始在金舞台认真努力，好好工作了。 所以你能不能别怪他再给他个机会吗？程英，你认真好，告诉我这些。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他这个钟阿文在金舞台期间还有没有跟其他女孩子行骗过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有没有看到他有其他相熟的女孩子经常来找他什么的？嗯，这倒没有，真的没有。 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我们女孩子家聊天，干嘛要告诉你啊？下个星期我在家里办个生日 party， 程英，你可一定得来，你这么有趣，我的朋友们一定都会喜欢你的。那高先生是不是肯赏光来参加？去，来喝一个吧，欢迎程英加入我们。 干杯！不好意思，三位，今天我们的西餐厅被一位客人包下了，请恕无法接待三位。包下了，阿全，放开他。抱歉，我们走。嗯，干杯。来，怎么了？那不是钟阿文那小子吗？ 干杯，是他。干杯，他对面坐的那个女的不是罗家凯的女儿吗？没想到他人脉还挺广，还认识富豪的女儿。这小子，走。
高好天，关闭多加烟馆。哟，看样子高好天要动手了。平时按兵不动，看见我们三家斗得你死我活，再来个敲山震虎，看来他挺有手段的。他这是新官上任三把火，这第一把火先烧到水哥那里，这回该水哥心惊胆战了。 看来高昊天倒是帮了咱们一把。现在这么说为时过早，毕竟咱们善堂卖鸦片的事情也刚过去没多久。如果这个高昊天下一步的目标是我们的话，那肯定会借着这股禁烟的风潮来对付我们的，恐怕我们也在劫难逃。哎，高文忠有消息吗？正在找，听说水哥他们也在找他。看来大家的想法都差不多。走，先回进木台。 大哥，怎么样？还是没找到高文忠？那还不赶紧继续找？大哥，这……滚！是。 什么意思啊？还傻站着干什么？忘了告诉你了，我现在也是京舞台的正式演员了，不再是什么帮工了。笑话，那只不过是在我嗓子不舒服的时候给我替唱罢了，还演员呢？你有舞台经验吗？柳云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别随便瞧不起人。你忍我？ 我还忍你呢？谁知道你是不是在我演出的时候，在我杯子里下了药，害得我嗓子哑了，唱不出来。明明是你自己乱吃药弄坏了嗓子，你还诬陷起我来了。再说了，我给你替唱是为了金舞台首演成功，你不感谢我就算了，你整天没事找事儿，你烦不烦啊？你再说一遍，你信不信我扇你个耳光？你敢？我现在也是正式演员了，待遇跟你一样，你动我一下试试？你看我敢不敢？我扇你！ 柳云，住手！你先出去。你总是这个脾气，跟你说过多少遍，要团结，要团结，怎么就一点集体观念都没有？动不动就要打架。吴燕姐，我就是搞不明白了，你说我嗓子坏了也就算了，让那个帮工给我替唱，可是现在嗓子好了。 为什么每次演出还要他在后台给我替唱啊？你的声音甜美纤细，成英的声音高亢嘹亮，你们是两种完全不同的声音。如果让观众听出来首演跟现在的演出声音不一样，影响了上座率，这个责任谁来负啊？可是，成英现在在后台卖力演唱，你在前台名利双收，人家一声不吭，没有一句埋怨就算了，反倒是你，不依不饶，以后都是在一起训练的姐妹。 该怎么相处，你自己看着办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。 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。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跳的？柳云，你怎么样？胡燕姐，陈英她乱跳，我没有，你怎么没有啊？我看就是故意的。你知不知道跳舞和吵架不一样？你要是把我撞伤了，我怎么在劲舞台领舞啊？你知道这后果多严重吗？你，程英。 你再说没有？你就跟一个瞎眼的苍蝇一样，睡前才踩了我好几脚了呢。行了，都少说两句。刘云，你活动一下肩膀，看看有没有事。哎，
好痛啊，抬不起来了。要不要去医院呀？不用了，我休息一下就好了。行了，今天就练到这儿吧。程英，虽然你的声音条件不错，但是因为你从来没有接受过舞蹈训练，所以在歌舞技艺方面你比别人差很多，以后要加倍努力了。我知道了。我们是一个团体，如果你远远落后于其他人，对于其他团员会有很大影响，以后有不懂的都跟别人请教。知道了，红眼睛，我会好好努力的。你留下多练几遍，其他人解散吧。谢谢红眼睛，谢谢红眼睛，谢谢红眼睛。没事吧？没事。程英，我陪你练习。不用了，你跟大家去吃饭吧。哎，没事，我不饿。哎，如风，走不走啊？雨明，你过来一下。哦。雨明，你带程英跳一下，让她熟悉一下，好吧？好，我放音乐了啊。哎，放吧。谢谢你啊。干嘛呢？啊？跳舞呢？怎么人家都走了，你们还留下来了？程英今天练习有点跟不上，所以我们留下来陪她练练。嗯，跳的什么舞啊？说给我听听，说不定我也会跳呢。哎，我在外面看见红艳姐，她好像找你们俩呢。那我们先走了。啊，走，辛苦了。好，没事，谢谢，再见啊，再见。你说你一个女孩子家，你就不能有点安全意识啊？大晚上跟两个大男人在排练厅里面单独练舞，你就不怕出点什么事儿吗？嗯。你们两个不是大男人啊，人家好歹是我同事，低头不见抬头见，能出什么事儿啊？还顶嘴是吧？要真出什么事儿，下个月薪水我怎么帮你领啊？啊！哎哎哎哎，你别装了啊！我碰你头，你脚怎么了？又想讹我是不是？我刚刚跳舞的时候好像扭到了。啊？来，我看看。肿这么大你还跳舞？哎呀，你一个女孩子把自己弄得这么辛苦，我看着都心碎啊！心碎了去医院，别在这贫。上来。你干嘛？我送你去医院啊，难不成你跑着去啊？咱们仨不是一会儿还得去淑媛的生日会吗？我让你上来就上来，别那么多废话。陈颖，先去看病吧，淑媛那儿我帮你解释啊。哎呀，真不用，你们两个吧，就是太……啊，干嘛呀？山青，你先去，我晚点来。山青，救命！你说，放我下来！你快回啊，淑媛那儿我帮你顶着。淑媛，山青，你来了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你不打算打开看看吗？哦，啊，是糖瓜呀，好久没有见到这个了。我就记得你小时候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了。你在哪里找到这个的？前几天我特别想吃，我爸爸派人把整个上海都翻过来了，都没找到。秘密。但是为了这点零食，我可花了不少功夫呢。真的，谢谢啊。哎，你们俩说什么呢？哎，啊，山青来了。罗伯伯好，高伯伯好。文忠呢？你俩不是形影不离的吗？文忠他有事儿得耽搁一会儿。文忠这孩子的事儿啊，让他也受牵累了。哦，高伯伯您话可不能这么说啊。当年我父亲去世，家道中落的时候，要不是您出手相助，哪能有我今天呀？哎，这事儿咱可不提了啊。你看看。山青就是个当记者的，说话一套一套，是不对啊？哪像文忠啊，是吧？哎，高伯伯，我觉得文忠这阵子虽然不太听您的话，不肯回家，但他至少是自力更生。自力更生？他怎么自力更生了？说给我听听。他不仅在家里面写写小说，同样也出去发发传单什么的。发传单？发什么传单呀？高伯伯，我能借一下山青吗？山青，你可得帮我个忙。哦，两位伯伯失陪一下哈。走吧，走吧。走吧。淑媛这丫头啊，就会使唤人。
怎么样，救你一命吧。多谢女侠救命之恩了。不客气。哎呀，要是被堂堂的法务部部长知道他儿子在劲舞台那种地方上班，准气炸了。我觉得劲舞台跟其他舞台可不太一样，它里面的姑娘就像你见过的程英一样，都挺单纯的。沈清，你带我进去看看吧。你可算了吧，你听过哪家大家闺秀想着去歌舞厅的呀？我从来没去过那种地方，好奇得不得了。我可不帮你背这黑锅啊。小姐，客人们都等急了，咱们什么时候开始庆祝生日啊？让他们再等一会儿吧。可是咱都等了好几个一会儿了。是我过生日还是你过生日啊？我说再等一会儿就再等一会儿，这个你帮我收好。好，小姐。你下去吧。哎，你放我下来吧，我没事了。别晃了，重的跟头猪似的，待会儿把你摔下来，另外一条腿摔瘸了，可别怪我啊。你才跟头猪似的呢。再顶嘴，我真摔了啊。哎，你怎么那么烦人啊。你说你好好一女孩，为什么偏到金舞台闯这一番天地呢？今天被欺负了，明天又受伤了，你爸妈看见得多心疼啊。为什么非要那虚名呢？平平淡淡过一辈子不挺好的吗？你说你要是罗淑媛，突然间家道中落，吃不了那份苦，想赚点钱来恢复原来的生活，那我能理解。你说你也是贫苦出身，你就真觉得路边摊的小馄饨比华贸饭店的西餐差？不一定吧。到了到了，放下来。人各有命，你不懂的。我怎么就不懂了？你总说你平凡，就这没意思那没意思。如果有一天你成为上海滩最红最红的明星，你最想念的一定是跟我跟山青在路边摊吃馄饨，我抢你薪水，你腿瘸了我又不得不把你背回宿舍的这段日子。所以说你够了，别说了。怎么了？我说你别说了，我走了，衣服还你。不是刚才好好的，你是不是有病啊你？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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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恕不远送，您留步啊！淑媛，你别太郁闷了。你看今天这么多人陪你过生日呢，文忠，说不定他是真有什么事给耽搁了呢。啊！你就别帮他说好话了。你看现在都几点了？反正宴会也结束了。淑媛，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我今天有一特重要的事儿给耽搁了。你生日我记得。算了，高先生，你这么忙，我的生日算得了什么？你继续忙吧，我要走了。哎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过去啊！我在门口等你啊。快去啊！过去。对不起啊，淑媛，我真心的跟你道歉。我今天这一整天过得都浑浑噩噩的，但是我发誓，早上起床的第一件事，我就记得今天是你的生日。你看，为了你的生日，我前两天专门定做了一套这么漂亮的大衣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，今天早上一起床，我就……你真的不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还是你根本就知道，只是想逼我先说出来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承认我输了。你不要再这样对我了，好吗？我好像还有一点事儿。明明人家才是女孩子，怎么比我还害羞？高文忠啊，高文忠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？既然迟到这么久，最后淑媛原谅你了没有？别问了。怎么了？他是不是？别瞎猜。他不是打你了吧？怎么可能？他打我脸现在是不是特别红？跟猴屁股似的。不过你说淑媛这么一大家闺秀，应该不至于动手打人。你俩到底怎么回事？别问了，行不行？不告诉我就是有问题。你闭嘴吧。跟上前面那俩人。哎，问问怎么了？你能不能不要问了？烦不烦？嘿，带队之身你还敢？怎么回事啊你？停停停！快停车！
不仅在家里面写写小说，同样也出去发发传单什么的。程英脚受伤了，嗯，会影响彩排吗？那倒不会。那开始吧。嗯。哎，庄亚文，哎，把这个先撤了。好嘞。你也真是的，就为了一个钟阿文，把领事给得罪了，无缘无故的树立一个敌人。他们现在追着找我们麻烦呢。如果英国领事馆的人真的来找麻烦的话，那只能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哎，你们干嘛？哎，你们不能进去。哎，王局长，白警官。我们金舞台内部彩排呢，这怎么回事？不知二位大驾光临有何贵干啊？王局长，如果是因为英国领事馆的事情，我希望您调查清楚再来抓人。干啥了？王局长，这……高先生，高先生，可找到您了。您跟我们走一趟吧，啊？没看我在这儿工作呢。出去，高先生，您也不要为难我们小的，这是您父亲的命令，把你送回去。高部长亲自吩咐我，一定要我本人带队，把您带回高家。我在外面过得好好的，凭什么让我回家就回家？我要过我想过的生活，我就跟我爸说我不回去。你们走吧。这，你是高文忠，你父亲是高昊天。哎，他不是钟阿文吗？怎么回事啊？他是高先生吗？对啊。好了，让我大哥知道我骗他，我不叫钟阿文，你们开心了，高兴了。您看，您父亲还给我们定了时间，说是12点之前，要不把你送回去。我们这儿，高先生，我们呢也是上有老下有小，这高部长万一不高兴，我们丢了公职，你就当可怜可怜我们，跟我们回高家吧。我不回。是为老爹呀，高部长的儿子文忠先生已经离家出走好几天了，我们一直在找，这不高部长给我们下了死命令，一定要让我们把他带回去，就拜托你说说情呗。高先生，大哥，以后叫我文忠吧。好，叫你文忠。不管你是钟阿文还是高文忠，这其一嘛，我们在监狱相遇的经历是不会变的。其二，你为了维护金舞台的员工出手伤了洋人，也不会变。这其三，因为你，金舞台才能够顺利的开业，所以，你永远是我们金舞台的一份子。大哥，我不是。什么都别说了，也别为难王局长，回去跟你父亲好好谈一谈，记住了。金舞台的大门永远向你敞开。行，大哥，我听你的，我先回去。大哥，我走之前能不能求你件事儿啊？行啊。大哥，没问题啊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，大哥。嗯，赶紧回去吧。走吧。请请请请请。走。是是。原来钟阿文就是高文忠。他不是钟阿文吗？对呀。怎么就成？刘老板，得来全不费工夫啊。来，今天所发生的这一切事情，我希望你们全都烂在肚子里。这钟阿文还是钟阿文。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，谁要是把这件事传到程英的耳朵里，金舞台就别混了。听清楚了吗？知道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们继续吧。好，走。这就是你所说的江湖，这就是你在外面晃荡2个月最后的归宿。爸，您先不要生气。您能不能不要戴着有色眼镜去看金舞台啊？金舞台跟别的歌厅真的不一样，他们是做正经生意的。
您都不知道我们为了一台好的演出耗费了多少心思和精力。什么什么什么？我们？对啊，你居然把他当成了我们！我问你，林世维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您又了解我们多少？这两个月来，我们大家把金舞台当成自己的家一样，林老板跟我们同甘共苦，从来就没有看不起我们，不对我们颐指气使。还有那个金凤，她也是一个非常有新思想的女性，不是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脑袋清楚一点好不好？他林世维是什么人，你能看懂多少啊？他林世维刚来上海的时候，杀人放火哪一件事他没干过？他要是不够心狠手辣，年纪轻轻金月亭怎么就能够看上他呢？现在倒好了，想洗白自己了，他过去那些所作所为就能一笔勾销吗？过去的事儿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在洋人欺负我要把我抓走的时候，是林老板出来救了我。林世维还出来救了你？我告诉你，要不是我跟英国领事馆的人打招呼，这事儿能这么完了？要不是他们知道你是我高昊天的儿子，他们能这么优待你？您看看，您又来了，总是把我说的一无是处，好像我这辈子最骄傲的事就是成为您的儿子。那个林世维根本就不知道我的身份，好吗？你不是一无是处，你是十全十美。也怪我教子无方，怪我宠你太盛。你都这么大的人了，脑袋怎么还这么简单呢？文忠啊，你不是要讲条件吗？那行，从今往后，婚事你不必再考虑了，法务部上班的事情咱们也可以缓一缓。但是你必须搬回这个家来住。你不是爱写小说吗？你爱写小说写小说，爱招待朋友招待朋友，我全都不管。真的？但是有一点，不准再去金舞台。那不行，我那帮朋友好几天看不见我会想我的。你在那种地方能交上什么好朋友啊？你要是再跟我较劲，我就把你关起来。您身为法务部部长，连自己都不能遵纪守法，还要关您的儿子？您敢关？您信不信我写信告您？不是，您笑什么？我是很认真的，好不好？行行，你可以去告，你告到天边，最后回来还是我来宣判。行，没事，您关我吧。您关得住我的身体，您关不住我的心。我要你的心干什么呀？我要你的身体，在家里给我好好待着，别给我惹是生非，我就烧高香了。不是，您怎么能这么？铁柱，老爷，从今天开始，把少爷给我看住了，从今往后，不许离开这个家半步。我是说，寸步不离。你是？您信不信我写文章揭发您？您这个法务部长在家里是怎么一副暴君的嘴脸？你敢关我试试？少爷，对不起，我听老爷的。嘿，干嘛呀你？你要到哪儿去？我真想借用程英的那句话说你，哪儿都有你。老爷吩咐，让我寸步不离。能不能别跟着我呀？我上个厕所行不行？少爷，厕所的窗户早就钉死了。你怎么不把我钉死呢？你有这个愿望，下回。不是你要干什么呀？我睡个午觉，睡午觉你要跟着我是不是？烦人！不是你看着我干什么呀？我要吃煎蛋，七分熟的。好的，我这就吩咐人去给你做。我不，我就要吃你做的。这是二层，你怕什么呀？我还能长着翅膀飞出去不成啊？好吧。哎，我还真长了翅膀，飞。
难怪英国领事馆的人就这么算了，这一查才知道是高浩天的儿子。哎呀，现在不说这些了，这都一个星期了，他都没有出现。我们是不是该做些什么呢？总不能就这么干等着高文忠自己送上门吧？不能着急，有所动作，就不可避免的让人觉得我们很迫切。既然高浩天他找到了金舞台，就说明他已经知道我跟文忠的关系。以他的作风，他一定不同意我跟文忠来往。万一他不来呢？以我对文忠的了解，他一定不会听他父亲的。现在就看以后我们怎么跟文忠相处了。大哥，高文忠来了。文忠啊，嗯，今天约你喝咖啡，有一件事你必须老实的告诉我。大哥，我在你面前还有什么不老实的？有什么事你就说吧。你父亲是不是不喜欢我们来往？大哥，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不仅知道这些，而且我还知道他不希望你来金舞台。我跟我父亲是不一样的，我有我自己的思想，我可以做我想做的事。我这倒也好，让我松了口气。松口气？实话跟你说吧，如果我早知道你这高家少爷的身份，金舞台也不会让你进来。不是，为什么呀，大哥？你还记得我们一起坐牢的时候，你跟我说过的话吗？我不记得了。你说这世界上有两种人，其中的一种人循规蹈矩，永远按照别人立的规矩去生存，而另一种人呢，是给这个世界立规矩的人。当时我有三家善堂，被人暗中当作贩卖鸦片的场所，我不是不知道，我知道，可是我没有办法。可善堂不是你的吗？为什么别人能来插一脚，让你来背这个黑锅去做这个牢呢？不守规矩，走不了江湖。因为我要守规矩。你的一番话提醒了我。我萌生了一个念头，我要竞选商会主席，一旦入选，从此立规矩的那个人就是我。所以说是我的话影响了你。你想选商会主席，而我的父亲是可以起到决定性作用的人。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既然我的父亲这么重要，别人都想巴结我，可是为什么你却偏偏对我敬而远之呢？因为我跟他们的目的是不一样的，我一定要用最清白的方式告诉他们，不走歪门邪道一样可以成功。大哥，我最佩服你的就是这点。如果你选不上这个商会主席，那这个天下就太没有公理了。我听说你不大喜欢你父亲对你的教育方式，可是于公于私你都要听你父亲的。以后金舞台你就别来了。大哥，别人说金舞台是风月场所，嘲笑我出入也就罢了，为什么连你也这么说呀？那我怎么说？如果我们经常在一起的话，有人会在背后说你父亲的闲话。我希望你在这个节骨眼上多替你父亲想想。可是金舞台除了你，我还有一个朋友，我得照看他，我不能把他丢下。文忠，说说你的朋友。如果说我能帮到他的，一定帮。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，大哥，那个朋友叫程英，你能不能给他一次单独上台的机会？我保证，
只要他能登上舞台，一定会成为金舞台的台柱。这么有把握？因为那个傻丫头是我培养的嘛。就这么定了。你可答应我了，大哥。没错。嗯。这小子还真是天真。程英这枚棋子，得好好的利用一下。大家集合。金姐，红艳姐，金老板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宣布。金舞台开业一个多月了，通过各位的努力呢，现在取得了非常不错的成绩，尤其是柳云，已经做到了整个上海滩一票难求，也让金舞台呢天天爆满，所以公司决定给柳云加薪。谢谢金姐。不过金舞台不同于别处，在这里每一个人的机会均等，所以公司也决定呢，下一场的演出就让程英来主演。啊，凭什么让她演呀？恭喜啊！好事别动，真是的，这个太好了！恭喜！你说呀。可是金姐，您不是说让我来主演的吗？程英啊，这下一次的表演呢，可是林老板商会主席的拉票会，林老板会亲自出席。如果你搞砸了，那你就饭碗不保喽。知道了，金凤姐，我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嗯。复仇的机会竟然这么快就来了，林师伟，你等着。还给我，不给。嗯，这么旧的发卡都不能戴了，你还留着干嘛呀？别闹了。哎呀，我说让你主演这么大的好事，我也不见你高兴和兴奋的。你是不是压力太大了？别把柳云当回事，轻松做自己就好了。嗯，我觉得这两天那个江如风对你挺不寻常的，他总是找机会跟你说话。你们两个是不是？哎呀，你怎么想那么复杂？不过就是多讲两句话而已嘛。年轻男女啊，谈的恋爱也是很正常的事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吗？哎呀，知名作家南宫燕说了，新时代的女性已经不再是男人的从属，应该享有婚姻的主权，结识朋友，自由恋爱，选择合适的对象结婚。把自己的终身幸福把握在自己的手中，你看，直接说出了我们的心声啊！好了好了，赶快睡吧。那我睡了，晚安。来来来，这是你们的道具。哇塞，真像啊！你看，像不像？像不是。没想到，表演的道具会是枪，真是天助我也。拉票会那天，林世伟肯定会坐在最前面，与舞台之间没有任何遮挡。林世伟，你的死期不远了。我要的货到了吗？到了。没事，等一等，你包里什么东西？这忘情歌，此曲一点一滴随心
去恨过，最后只剩下罪过。